今儿个欣欣不上学，又是我给他请的假，也是幼儿园放的假。刚开始是我在群里边给他请的假，过会儿再看群里边，我就觉得我这假白请了，因为下雪了，怕接送孩子的车在路上不安全，然后幼儿园全体放假。我要是晚点请假呀，都不用请假了，直接放假了。我起来也把宝哥招呼醒了，然后就带着欣欣去前院了。欣欣知道下雪了，他比我起得还早呢，自己穿好衣服裤子鞋，准备要出去玩雪了，又被我叫住拍了一段视频才出去玩的。老爷子是家里边起得最早的那个人，早上看我们还没起呢，怕孩子上学晚了就招呼我，我说今天雪休了。等我们起来看，他把门口的雪都扫了，通往厕所路上的雪也扫了。是不是都纳闷我为啥给欣欣请假呢？因为他爸我俩今天要带他去医院检查一下，他一直也没感冒，最近看他就咳咳的，还不是经常的。看了大夫说是过敏性咽炎，给他抓了药，吃了几天还是那样。昨晚睡着了还连着咳嗽了一会儿呢，带他到医院检查一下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走之前把地拖一下，顾雀家的拖地花露水出香橙味的了，打开盖儿闻那味儿就跟橙汁味似的。一桶是10斤装，可禁用了，一大桶能用好长时间呢，不伤地板也不伤手，也不挑地板，每次用那一大瓶盖就够用了，去污留香，泡沫丰富，擦地也不留水痕。我的那车被宝哥开到车库里了，说路上有雪，我那车开不了了。最近该辛苦俺家的大白了，老爷子扫完道上的雪，又给大白搓了搓澡。我是给老爷子做完饭出来的，欣欣检查没敢让他吃，大白好久没开了，油都不多了，到身上又加的油。我在手机上研究怎么在网上挂号，下雪下的我们这网络都不好了，转悠了好久才把号挂上。我好像还没在网上挂过号呢，路上我就琢磨，号是挂上了，我是得找地方取号呢，还是直接找大夫呢？路上有雪，车都不敢快开，挂的是10点的号，到这儿刚刚好。市医院办新家了，也是第一次来，分好几个区呢，我有点懵。好在宝哥啥都懂，最后都是他整的。我估计得抽血，提前给欣欣打个预防针。姑娘，一会儿医生阿姨如果说要是给你抽过血，扎一下针儿，你害怕吗？不害怕。扎针5岁都不害怕，都不哭。6岁也不哭了是吧？哎呀，真勇敢！一会儿看看我姑娘有多勇敢啊！提前打个预防针，交费化验个血。真伤人。你鞋脱了吗？哎呀，人都说他5岁都不哭了，6岁更不能哭。哎，刚才阿姨长得好看吗？哎，刚才说啥来着？别介意。哎，刚才说啥来着？对吗？咱不抽，不竟然对，不疼，咱不抽，不抽，抽吓人。没扎呢，给你擦呢。等会儿的，没扎呢。哎呀，姑娘真棒，都没哭出声是吧？好嘞，扎了。2小时左右时间管啊。3个小时啊3个。他那个3个单就是这个抽血吗？对，别的排血费两个血。哎呀啊！行，咋抽2管血那个？哎呦，还寻思啥呢？还有别的检查？刚才谁吹牛来着？哎，一会儿吃点啥去？咱俩。一会儿你想吃啥呀？啊？你告诉我想吃啥？哎呦，多磕！哎呀，刚才谁吹？人长得就黑，完了，一哭着脸一红土了，黑红。啊，你这个让我看一下呗。哎，刚才谁说的？我5岁都不哭了。 3个小时，3个小时得下午来吃。上班正好。啊？这吃点啥去？不吃回家了。你想吃啥呀？你爸带你吃好吃的去。哎，这谁呀？这是。你看，这不让扒了。疼吗？疼了？别瞎哭。扎那时候没疼，完了拔针疼了。到了，回家炫耀一下，我扎针了，行吧？跟你爷炫耀一下子啊！我都没哭。没哭谁信？下车不都不敢动它了吧？一会儿吃饭咋吃呀？可热了，别吃了，回家吧。哭的啊？那你们手能动吗？啊？能动吗？能动，能吃东西啊？
能啊，不能吃点回家。我刚才吹牛呢，我都5岁了还哭啥？咱吃点啥去？我估计可没哭。你看我估计哭了吗？没哭那咋呀？不愿意就嚎两声啊？啥感动的？走吧。往哪走？在哪边？这边。走了，这边出还出不去了呢。哎呦，姑娘真勇敢，是不是？看地下有啥，姑娘？看看这有啥？小猪。这啥呀？不知道，扎还真扎傻了。哎呀，可找着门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冻死我了！哎呀妈，我还以为开那个黑车来的呢。从远处看我就觉得，我还以为开那黑车来的呢，我还找黑色车呢。我就说这车牌号咋跟我家车一样呢？它也是奇瑞的，它也白色的。这脑瓜子咋整？你乐吃啥？姑娘，你乐意吃啥呀？土豆拌大米饭呢？哎，咱吃那啥去？小碗菜去。那要一个那木耳柿子的，那里边有土豆吗？木耳柿里边哪有土豆？你这脑袋一定要被驴踢！我是不能碰你啊！我碰你跟疼是吧？那我就不领着了，跟着啊，跟着爸爸。欣欣左胳膊血管不好扎，后来换到右胳膊。自从扎完呢，碰也不让碰，自己都不动弹，一针就给扎蔫巴了。他是真饿了，早上要吃个面包，被我发现了没让他吃，告诉他万一扎针不让吃饭呢，他也听话，一口也没吃。欣欣还挺自立的，有点用左手吃饭的功底子，吃饭都不用我喂。来市里不知道吃啥的时候，就来吃这碗碗香。这家的一个年轻服务员可好了，看我把手机立在杯子那儿拍视频，就给我送来了个支架，看有小孩还给我拿了个红碗，整得我还挺感动的。距离医院上班还有2-3个小时呢，我说带他玩一会儿去吧，他听了那才有了笑模样。附近我就知道有个摩尔城，就来这玩了。这个时间市里的娃们都应该在上学呢，在这就看到了几个不大点的小孩，抓了一会儿水母，说可以拿走一只，走的时候也忘了去取。之前在这玩，卡里剩了点余额，补了张卡就在这玩了。整个游乐场他都包场了，陪他在这里玩了一会儿，又出来抓娃娃。后来又找到了个好玩的地方。我是小花朵，开在妈妈的心窝。我以为小小的，天天大。我是小花朵，开在妈妈的心窝。我以为小小的。唱了一会儿歌出来，被我姑娘稍微感动了一下。她问我，妈妈你喜欢这个娃娃吗？我说喜欢呢。她说喜欢我给你抓，抓了好几次也没抓到。我说抓不到试试别的吧。她和我说但是妈妈喜欢呢。虽然最后也没抓到，但是被她暖到了。剩下的一些币子抓到了一些零了8碎的东西，没地方放，都挂我手机上了。家在农村，能带他来游乐场玩一次不容易，这一次可陪他玩开心了。后来我发现了，他玩的右胳膊感动了，那我也没说，我怕我说完他又邪乎上了。宝哥一直没打电话，我猜他是在车上睡着了。我是自己看着时间出来的，果不其然，真在车上睡着了。复查到这儿还得签到一下，检查的支原体、衣原体和免疫球蛋白，拿给大夫看，都说没啥问题。然后就考虑是过敏，给开的药让回家做雾化，雾化只能缓解，还有激素。朋友就推荐了个中医，他家孩子一直在那儿看呢，说看的挺好的，就找他看了一下，说的症状挺符合的。欣欣舌苔厚，有点积食，贴的膏药又抓的健脾的药，贴的药也给开了3天的，先调理一下看看怎么样。我们3口出来就是1天，白天出来的，黑天才回家。好了，家人们，今天就到这儿吧，咱们明天见。